我是甲流，我是支原体，我会让孩子突发高烧，我会控制孩子的体温时高时低，我身上长满了刺，让孩子浑身都痛。我就喜欢卡在喉咙这里，让孩子嗓子不舒服。我一出马，孩子就会头疼、没力气、肌肉酸痛，还会流鼻涕。我一来，孩子就疯狂的咳嗽，特别是在晚上，咳嗽更厉害。我靠飞沫装马家族，孩子碰到我的口水就别想逃了。我靠空气串门，孩子吸到感染的气体，我就会冒出来。没有1周我是不会走的，没有个2、3周，别想摆脱我。对付我首选抗病毒药物，对付我优选专家共识推荐用药环脂红霉素干混旋剂，少量凉开水冲服就行。耐药低，小小剂量就能打败我。如果孩子出现呼吸急促、高烧不退，别管是不是我俩，都赶紧去医院。